大家好，我是 Vectram。本期视频将为大家展示1号线方村站换乘22号线。1号线于1997年启用，22号线于2025年启用，且1号线站台连接11号线和22号线，左手边为11号线，右手边为22号线。22号线连接方村站 FKH 出入口。需要下楼换乘，来到22号线站厅层。下一站方村，可换乘22號線。下一站方村 Horizon 21號線。The next station is Fangsun. The interchange with Line 22. 另外的人不建议从楼梯下去换乘，否则就会有点绕死，尤其是对于拿行李箱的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3连加关注。